自古以来就是一个烟火气十足的城市。到了早期商品经济萌芽的宋代，这个城市中更是形成了著名的市集节日——成都十二月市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四川卫视国风音乐互动交友节目《风起花开一拍即合》，我是为你寻觅知音人的宋晨。成都十二月是月月轮换，世事不同。那当时啊，就连远在汴京的高官文人都知道，成都人会生活。那今天我们的女生将在节目当中开启一场关于成都十二月市的冒险。哎，今天其实特别的有趣，你要在游戏环节当中认识这两位男生。这个是你的任务卡，花市门。嗯，没错。那十二月市当中的花市的掌事人，也就是花市门的掌门。哦，那我的身份是？你的身份呢，就是花市门的弟子了。今天啊，你的任务就是和两位男生一起去到十二月市中的各个门派，一起去集齐这个通关的印章。那这个是你找到一号男生的接头暗号。月照入心头，世间的爱恨情仇。对，没错，能跟你对上这首歌的人就是你要找的人了。恭喜你抽到了，是月市门。月市门，哎，对，金银石五号。这个什么意思？这个月照入心头，世间的爱恨情仇，到时候你需要把这首歌唱给我们的女主。门前多有什么？富贵早来不用迟啊！括号里面就是你们见面的地方啊，神秘。既然二位都准备好了，那么开始行动吧。三叔，你就给个两句话，你让我找女主，我找谁呀？导演组没说不能用手机查吧？哦，门前多有拴马石。我的任务是首先要找到和我一起体验的男生，是吧？我感觉还有点兴奋。店里没男的吧？没有。月照入心头，世界的爱恨情仇。不是，走，下一个。怎么是你啊？哎，前面有一个古装的女孩，我估计就是她了。那不知姑娘可否找到与你对唱之人？月照入心头，世间的爱恨情仇，漂泊天涯回首，怀念她眼眸，独醉相思愁，几时休？谁为你？你是唱孤城的男生吗？对。是第一个男生？对，第一个男生。见到他的第一面呢，觉得他是一个挺阳光的，然后还挺好相处的一个男孩。当时看的第一眼的时候觉得挺好看的，比我预计的还要好看，就是真的很喜欢那种。这只是一个开始。哇，真不错呀。你们现在可以前往算是门处，朝这个方向。谢谢。轻轻松松过一关嘛。你这说话怎么那么像一个人呀？谁呀？马冬梅。沈腾。造孽。我乃算氏门派掌门人白凯欣。我们那个算氏门派呢，以收货点货为主，那肯定是要点一下我这手上的一些银子，帮我点一下，这一共有多少银子？你点吧，你看你是长得就像会算数的，我帮你拿。这样吧，我们一人一半。一人一半，行。准备好了吗？嗯，开始。有啊，你这有100两。我这有120两。120。好像错了吧？你算错了，我没算错。这儿一共有120两吗？对，来交换吧。就这个智商的。不对呀、啊。
这有110两。你这只有90两啊。多少两呀？总共200两。200两，确定了吗？确定了，确定了。我对的。恭喜你们顺利通关！谢谢谢谢。我乃胭脂门掌门郝英俊，我这里有4个胭脂，里面有4种不同的味道。你们帮我分辨分辨，分别是什么味道？这个你擅长，你来。我试试。这个很香。你闻没闻出来呀？闻闻。雨后的街在静听，飞过浓密的森林，脑海里你的气息像彩虹般的甜蜜。闻到你就会归。这个是你们吗？好不好？这个是茉莉，好厉害，香皂子。弟子，你莫不是在取笑本掌门？肥皂，哎，看不出来。你们二人互相在对方的手心写字，若是对方能猜出来，便算你们过关。不玩了，不玩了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哎呀，我知道你想的是啥，来吧。简单点的啊。不错，大笑看的。他写的是桂花的桂。这就是心有灵犀，懂吗？这大手爪子，你比我手都粗呢。觉得有一点儿不是很适应。可能也是因为我就是干脱口秀的吧，就是比较容易开玩笑，喜欢开玩笑。开玩笑，那手多纤细呀，一看就小姑娘手。我就是比较简单了啊，我不乐意写字。好了，心，弟子对吗？对了，那我这师门印章便给你们盖上吧。两位弟子，你们好啊！你好，你好。能看见我吗，名师？那个我俩今天是求之签，看能不能给个面子。想求签呐？非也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这里有个盒子，那是怎么？但是啊，它是一个机关盒，你们要是能把它打开的话，我就算你们过关，怎么样？真的吗？要有耐心。就是跟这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其实就是何必想那么复杂呢？这是实际上就是数字嘛，还是数字，是不是？是吧？关于五行，最简单的是什么？金木水火土啊。金，先从金开始。摔它。你轻点，那是人家饭碗。哎，漂亮。这谁研究的呢？这玩意儿呢？咱说了，这玩意儿值钱吗，哥？这东西啊，说它值钱也值钱，不值钱也不值钱。这个咱俩留着，告诉你。哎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啊！拜拜，哎，不是拜拜，那个哥，盖个章，盖个章，盖个章。恭喜你们通过我命师一门的考验。我们走了。拜拜，兄弟，留个账。我亲眼目睹你私藏他人重要财物，跟我走一下。干啥呀？去哪儿啊？干啥呀？咱也去衙门。我咋了？不是发现你偷别人东西了吗？等一下，我捋一捋。我偷了这个王八，完了之后你给我抓走了，你不让我和我的妹妹一起玩游戏了。对。但是要是我把这个王八给你呢，或者是我没有偷这个王八呢？没用，照样会有人诬陷你拿了别人东西。走一趟吧。你真急贼，你真不是人，你阻止我的爱情啊你啊！哎，我等你好久了才来。你是？我是古董师。哦，那接下来我该做什么呢？你把这里面的谜题破解了，找了另外一个男生。
俗语曾有云，门前多有什么什么什么，富贵早来不会迟。这是啥呀？这是啥呀？我也不知道。哎呀，这我怎么会呀？你告诉我吧。你看我一个人多可怜，我一个人在这，我一个人怎么做任务呀？我猜我也告诉你，这个东西它叫做酸马石呢，就在那边。谢谢，谢谢大哥。酸马石在哪儿？啊，乖乖，这也太形象了吧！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呀。现在守株待兔。我想和你一起闯进森林，潜入海底。我想和你一起看日出到日落天际。我想和你闯进森林，潜入海底。第一次见面觉得他个子高高的，然后长相也很温柔。初步印象呢，给我的感觉是一个特别温柔、特别小家碧玉的一个女孩。你终于来了，我等你好久啊。我也是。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吧。嗯，走吧走吧走吧。你都帮了我们这么多忙了，你再帮我把这个盖了呗。帮忙嘛，帮忙盖倒是可以，不过啊，你们得完成我的任务。什么任务？就是你嘛，捏着鼻子转上一圈。简简单单 so easy。手上得拿着我这个水杯倒满的水，不能洒。这也太浅了吧。拿着吧，我也没有为难你们。我也没有为难你们。那我就开始了。开始吧。Ready go。哎，小心小心小心。哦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哟，厉害厉害！哎，没啥，不算。嗯，我现在要加大难度。啊？你背着女生转三圈。那来吧。请二位弟子加快游戏进度，重新进入剧情。你们 NPC 为什么无孔不入，无处不在的？走吧，走吧。两位弟子所来有何事啊？我们想让师父给我们拍个照。那当然可以，可以帮忙穿一串手链吗？可以呀。好呀。这个还挺简单的。嗯。我来给你做个手镯吧。嗯，我拿着你的手腕。哇，你的手腕好细啊。还好吧。细吗？你笑啥？我笑你戴这个镯子肯定很好看。
我以前从来没给女孩子做过手术。你让我有心跳，哎呦，我有什么办法也叫你神魂颠倒。我发现这个男生相处下来，觉得他是一个很贴心，然后在各个方面会很照顾我的一个男孩。香香，应该正好合适，试一下吧。我手好笨啊。不会，怎么会笨？真好看。好看吗？好看。喜欢就好。在接触的时候呢，我发现她是一个性格特别开朗的一个女孩，然后总是爱看着我笑，然后每次笑呢又笑得特别真诚，又笑得特别甜，就是特别能打动我的内心。师傅，我们求个章吧。好的。恭喜你们合力完成挑战，通关成功。Yeah！小蜜，通过刚才剧本杀的互动，我相信你对这两位男生已经有了一定的了解。那接下来你要做出一拍即合的选择了，你要选择谁作为你孤城这个作品阴湿化的搭档，就把这把剑送给他吧。